带你追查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一轮好，各位朋友好。还有前驻牛大使谢文吉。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们还持续要来关注说啊，现在中国大陆啊秀他们的军事肌肉，包含的是中国的歼50的隐形战斗机再次被拍到飞行。好，中国似乎啊正在同时测试2款第6代的战斗机。好，其中一款是鲜为人知的战机，在2026年的最新图像当中是再次的出现。说如果啊中国率先的试飞这部署第6代战机，就标志着印太地区的力量平衡已经进行一个战略性的转变。好，那中国在巴黎航展上面其实也展示了反无人机的防空系统，那也就是冲突加剧的需求。也就是说，中国啊最大的陆基武器制造商在欧洲防务展上面展示了专门用于无人机作战的防空系统以及先进的火炮装备。好，中程的天龙100呢，可以在100公里内拦截空中的威胁。那射程比较短的倚天兔它的射程是20公里，两者就构成了多层的防空网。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张图就是天龙系列的导弹天龙100的样子。好，但问题就对照说啊，中国大陆现在不是很拼命秀肌肉吗？但是美国啊却是非常的邋遢。好，我们昨天已经有特别讲到了 B-52 轰炸机。好，那它坠毁之后有8人死亡。那现在航机公开说起飞之后急转弯失控。我们看到这是卫报啊，它以这个航机追踪的系统最新资料来显示，说 B-52 轰炸机起飞之后，突然毫无预警的向右急转，随后在空中几乎完成了一个180度的大回转之后，就坠地了。好，是10倍速俯冲坠地，所以这撞击力道非常的大。昨天给大家看过这画面也就是整个非常的焦黑。那现在呢 B-52 坠毁8人死亡之后，大家发现这内幕是什么？也就是呢，原来他们在测试啊，是486亿美元的一个升级测试的任务，也随之曝光。好，那这项的测试雷达任务解释了为何这一架原本只需要5名组员的轰炸机，会罕见的搭载波音的雷达工程师。所以这位顶尖的专家也是在这一次的这个失事当中已经死亡了。好，那 B-52 的坠毁暴露的是美军战略的脆弱性。我们看到有分析说 B-52 一直是美军军事霸权的象征。那这起悲剧的影响可能远不止一起普通的军事飞机事故。好，近日美国关键的武器系统接连出事，或有故障或失灵，这都削弱了美国军队的绝对威望。那目前也看到他们在模拟这个对抗俄中的威胁，所以呢，环太军演又要开始了，在6月24号开始举行那31国45艘的舰艇。我们看到美国太平洋舰队正式宣布，在这一次的演习当中是有31国来参与，有超过25000名的官兵共襄盛举，参演的国家数量创下了历史新高。那庞大的海上舰队将在太平洋展开实战化科目的演练。好，那美国的印太司令部也争取到1220亿美元的军费，希望能强化第一岛链的防卫。好，这是美国印太司令部的司令帕帕罗上将，他就讲到说，面对跟中国的战争风险日益增加，现在美军至少需要1220亿的美元的新武器。那其中呢，674亿的美元是要用于新型飞弹。好，那另外的180亿美元则是要用于反制措施。好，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还讲的是美国的印太司令但是现在五角大厦有一个重大的举动也就是他们接下来要把印太司令部更名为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好，那一轮也去查了一下其实在2018年的时候，当时也是川普1.0的时候，就把太平洋司令部改成了印太司令部。好，为什么呢？因为他当时有点像中国示威想要拉拢印度，好，有一种象征性的举措。好，但现在又改回来了。好，那有人就觉得他是不是在切割
印度呢？那确实，他们之前跟印度在关税问题上面有一点点这个摩擦啦。那也有可能是因为跟中国的关系比较和缓吗？所以呢，这个有很多的政治跟象征性的意味在里头。好，那相对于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国防部啊，有新发言人亮相了。好，这位叫做陈希，那他就特别讲说啊，这个要让世界了解真实的中国军队。那这是根据中国大陆国防部的官网，该场的新闻发布会，陈希总共回答了是6个问题，那其中包含了是日菲单方面的宣布启动海域划界谈判，中国大陆海警在相关海域展开了执法活动，那以及现在中国大陆海军看起来崛起了所以呢，五角大厦有一些估计，他们是认为啊，到2035年，北京可能拥有多达9艘的航空母舰。好，他说这个发展速度将是2战以来印太地区最快的。好，那中国呢部署了60多艘的潜艇，包含配备垂直发射井的商3型潜艇，跟装备巨浪3飞弹的 SNLE-094 型的潜艇。他说这些潜艇能够从他们的控制海域抵达美国的部分领土。好，所以这是五角大厦对于2035年的一些预测。好，那我们看到一开始就是中国大陆啊，他们的歼50的隐形战斗机啊，其实呢，蛮多人在讨论的，但是又对比到美国的 B52轰炸机那当然现在大家看到美中的局势态势确实有些不一样。好，我们先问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我们看到大陆的第6代战机已经开始在做多款的测试，而美国的第6代战机还在图纸的确定中。因为前段时间在去年，川普在他的白宫办公室也把他的国防部长都找来，然后跟大家秀说他的第6代战机但是你可以看到他原型机还没有出来，还在做这个图纸的测试中，而且呢还是交由这个波音，可是波音已经10几年没有生产制造过新一代的战机了，所以很多人就质疑说波音到底有没有能力去制造第6代战机，而中国大陆的第6代战机已经多款已经在进行不同时间的测试了，从去年到今年，大家已经看到它好几次了，这代表什么？它越来越成熟了那它越来越成熟，我们都知道第5代战机的最大的特色是来自于它不但是超音速，而且它是隐身的。现在第6代战机它是要飞得更高，也就是以往的战机它是必须要在这个大气层的底下。一般来讲很难到20公里左右，到18公里高都已经不错了。是，那很有可能它要穿梭于大气层跟地球跟我们的地面之间，那它要飞得更高，速度更快，而且隐身，还有它的雷达要看得更远。另外，它的导弹系统，它的作战力要更大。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所以很明显的，在6代机这个部分，大陆已经领先美国了，美国的太空优势已经消失了。海上的优势没有了，太空优势没有了，陆上是一点优势都没有，所以对美国来讲的话，它的优势尽失。这个对美国的太平洋司令来说，他当然内心里面是极为恐慌，这是第一部分。第二个，您看到了巴黎航空展中，中国大陆知道目前最夯的就是无人机了。那大陆提出来的就是反无人机的系统。大陆的反无人机的系统是成体系的，它从雷射到高空率的这种微波，然后到电子干扰。以及到你刚刚介绍的这个炮弹跟导弹彼此之间的整合，它是整个系统都整合在一起，那这样的话才能够建立起一个绵密的防空网，而且更重要的地方是在于它不能太贵，它不能够说我用爱国者导弹去打无人机，那就等于是你用很贵的东西去打很便宜的，这也不划算。所以我个人认为，大陆现在在这个时候推出它的反无人机的成体系的这些武器，在巴黎的航空展，相信很多人会有兴趣要下订单去买。另外，您提到的有关于我们昨天就有讨论有关于美国在测试这个B52这个战略轰炸机，是美国的主力战机主力它是属于战略型的，可以装核武器的轰炸机。对于朝鲜，或是对于乌克兰战争，或是对于这个中东的不是乌克兰战争，中东的这次美伊战争中，它都使用这款。为什么它要把这个 B52战略轰炸机的发动机要再做更新测试？这个我的判断相当有可能它的 B21的战略轰炸机在研发制造这个部分碰到一些瓶颈，
碰到一些困难。原本它发展出 B2的战略轰炸机是成熟的、有效的，但是问题就在于它太贵了，贵到美国受不了，所以它必须要做出阳春版的，就是 B21的轰炸机。可是 B21的轰炸机到目前为止，第一架原型机都还没出来，这就代表它出问题了。它的研发一定碰到一些障碍，所以没有办法如期出来，怎么办？他把这个 B52战略轰炸机升级版。那 B52战略轰炸机原本的引擎就是它的发动机比它老旧，它要换新的发动机，所以它这次上去的都是一群身价非常昂贵，而且都是非常厉害的这些专家，就坐在飞机上要去测试他们新的发动机。可是没想到碰到重大的挫败，而这次的发动机很明显的出了问题以后，让它加速的往下冲。这一往下冲，我们看到这个不但是专家的殒命，那么更重要的地方是在研究成果。未来要怎么去追出它的原因在哪里？我想这个部分对美国来讲都是一个重大的挫败。对，而且也是蛮大的危机啦。好，介大使怎么看？对，就是大陆的6代机哈，事实上它现在已经有2款，那很多人都看到了。这个是歼50啊，是。那这个是大概是最清楚的一张照片。歼50过去有出现照片，然后呢不是那么清楚。这张看得比较清楚，另外有一款是歼36，歼36有人甚至还拍下过来，因为它是成飞啊，就成都飞机制造厂的，那有人还看它飞下来很近的照过，还有动态的相片。那中国大陆官方对这2个就是说6代机很少有任何资料资讯，大部分在传的都是在网络上传的，还有就是所谓的这些民间军事观察家。他们的资讯跟那个分析哈，所以有一点神秘感。不过这个倒是歼50，这个比较清楚一张照片。那歼50是沈阳飞机制造厂，所以中国大陆发展一种新的武器，它是好几个厂在做，不是一个厂在做。那某种程度上就是比较万全啊。另外一方面，这2个厂也在竞争啊，对。那所以6代机来讲的话，现在。刚刚那个赖教授讲的这个美国波音47哈，那个 F47的话，这个没有人看过，而且有人看过一款什么？看过一款它的那个相片啊，类似的相片，说那不算是6代机，因为6代机基本上有一个特征是无尾翼，它没有那个尾翼的，它后面是平的，然后呢，它是比较大型，它比5代机要大。它都是你像这个成都成飞的这个歼36啊，它是3发，这个歼50我们不晓得是几发，3发就3个发动机3个发动机，所以它的特色就变成就是说，它是一种重型的远程打击的一个力量，它通常作战半径都在4000公里了，就是因为机体大，机身大。那另外还有就是说，他们都有跟这个 AI 僚机，就是说这种蜂群啊，或者这种无人机啊，或者其他的 AI 控制的这种空中的飞行器，他们可以协同作战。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它的这个对地压制是一个很重要的它的一个作战的一个功能。通常是轰炸机。这个对地压制，可是这个6代机通常它不仅是在空中缠斗，它可能也负责从空中快速部署以后对地面进行压制。是，所以这个机子现在大概中国大陆是全世界最快的，而且是都看到实品的。那所以不晓得美国人怎么想，应该蛮紧张的啊，应该蛮紧张的。所以那俄罗斯那边也没有什么动静啊。那你像欧洲、日本5代机都还没有了，现在能够有5代机的，现在勉强算起来有3个国家。那俄罗斯的那个好像是那个苏凯57吧，还是多少？那好像性能跟数量都有点问题。是，所以中国大陆这个6代机啊，如果说很快的，就是说公布于世，那可能美国还要花很多年才赶得上，他会独步领先蛮长一段时间的。是，有明教授怎么看？PACOM， 也就是太平洋总部，在2018年的时候呢，因为当时就是要发展印太战略，
但是整个拜登时期在讲印太战略，把印度包容进来，把第一岛链跟这个印度洋做连结，基本上是在地理上对中国做一个包围。那可是呢，到了川普1的时候，才把它改名叫印太总部，叫 Indo-PACOM 啊。可是为什么今年又重新改成 PACOM？ 2个原因呢。第一个比较简洁啊，Indo-PACOM 它自己内部的行文以及讲法其实很不顺，所以 PACOM 那是总部是在夏威夷，我25年前还进去过里面做过报告，当时跟美国、日本的学者一起。就是说 ，PACOM 委托我们做一个研究，其实也就是一些这个外交战略的研究。那进去看，就很像一个度假的地方，但是呢，这个房屋的就是散落但是基本上那边是它的一个总部。那代不代表它对印度洋或印度的放弃呢？我觉得不要误会，它基本上其实也就是把这个重心还是放在第一岛链，而不会去。就是说，过于强调印度，这个印度可能会要稍微紧张一下，因为印度这一阵子的确它的角色在紧缩。不过 PACOM 这个现在了解，它要争取1220亿的追加预算，里面有180亿要放在第一岛链做所谓的这些反舰飞弹以及相关的部署。那第一岛链指的就是日本跟菲律宾，还有关岛。那关岛其实应该严格来讲算第2岛链，另外有将近500亿要做就是远程的弹道飞弹，要以陆制海那这个当然就是针对中国大陆的。因此你看到这次环太平洋军演当中其实很重要的一个演习，31个国家参加，45艘军舰，25000人，基本上其实也就是在针对中国大陆的所谓的区域拒止反封锁的这个等于是一个反制。不过我要提到大陆这边它的军备的发展，你看到6代机的发展，当然已经在比美国这个 F-47还在研发中要先进很多。他们大概已经做了空中燃油排放的训练，然后呢，预计大概在27、28，就明年到后年说不定6代机不知道是歼50还是歼36能够小批量的就已经交付现在他们的目标是这个样子。所以走在前面，但是他的武器当然是针对跟美国的军事，还有呢，在这整个太平洋、西太平洋军事的对比。还有一点最近的南华早报登出来，他也在大连试验，在船上装过去已经消失的155毫米的巨炮，而这个巨炮射程可以来到200公里到300公里，这什么意思？就针对如果台湾登陆的时候，针对台湾沿岸比较不具高价值的目标，采取比较远距的用就是船舰的炮的攻击，因为如果用飞弹的攻击，那个价值比较高。那但是呢，它可能有助于登陆的这个作为，这是过去我们从来很少看到。大部分现在船舰都用垂发式的这个就是飞弹，但是大陆呢又重新把巨炮引回来到船舰上，这是我们要注意的一点。好，那确实要注意的细节也真的蛮多的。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目前我们看到 G7 正在举行这次是在法国，那也看到那个领导人之间的互动我们先看到的就是 G7 峰会有一个合照，那川普是朝着错误的方向走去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的状态这是合照的当下嘛，好，那也看到了。这个大家要走的时候，结果呢，他往了错误的方向走去，结果呢是大家其他的领导人不得不引导他回到正确的方向好，那美国媒体现在还爆料说 G7 的峰会现场，麦克风捕捉到马克宏跟泽伦斯基在商讨如何应对川普。好，那是 Politico 的爆料说马克宏先表示昨天我们跟川普进行了一次艰难的讨论，随后就提到已经有某场双边会谈正安排当中。好，那泽伦斯基就是回说跟川普总统妈之后两人就刻意压低了音量来交谈超过20秒，外界没有办法得知谈话的内容，直到稍后
马克宏才提高音量表示好，我们会安排这件事情。好，那当然你可以看到，因为很多的领导人哦，所以大家的互动都是洞见观瞻。那现在川普更重视美中的互动 ，G7 很担心被 G2 给削弱。Politico 说啊。全球几个最大经济体一向希望携手应对中国日益增长的经济威胁，但是川普比较倾向是单打独斗。那川普5月不是在北京会见这个习近平的时候，就讲川习会是 G2， 这种做法削弱了欧洲等美国传统盟友的努力。那 CNN 则说啊，过去数个月来川普多次的公开批评 G7 的成员国还有领导人，那不仅是重提过往政治恩怨，也跟部分的盟友爆发新的外交摩擦。那最近的争议焦点主要围绕就是伊朗战争了，还有各国拒绝加入相关军事合作所引发的分歧。那当然就是暗讽加拿大是美国的51州，那还公开的呛施凯尔不是丘吉尔，那甚至还对日本开珍珠港事件的玩笑大家都认为川普有时候太过分了一点好，那川普是不是表面一套，背地又一套呢？因为他现在在 G7 峰会表示说美伊谈判进入到了第2阶段，但是卫报说所有的问题仍然是悬而未决，而且其中有些问题可能会破坏最新的协议跟即将进行的谈判。美国的高官对此表示说，在接下来的2到3周之内，我们将知道备忘的这个谅解备忘录能否转化为实际的协议。那现在呢 ，Bibi 看起来真的让川普相当的不满我们看到就是有建议以色列放手让叙利亚去打真主党，这是川普公开对以色列近期持续在黎巴嫩的军事行动给出了一个最严厉的公开谴责，因为他很不满纳坦雅胡影响美伊和谈的这个协议进度，那更向以国的高层喊话，说建议对方把敌人外包，由叙利亚出兵来对付真主党。好，那川普有一些说法他自己也是讲 Bibi 怎么说呢？我们来听一下。No, we had a great relationship. We're talking about some end details. I didn't like that he did an attack based on there's a very minor little thing with some drones that were released, and he ends up doing I saw that attack. I saw where that bomb went. Did you see what happened? That was a vicious, that was too much. You can do too much also. But we've had a very effective relationship. Without us, without the United States, there would be no Israel. Without me, there would be no Israel, because no other president was willing to do what I did. 好，没有他就没有以色列那当然呢，现在他跟 Bibi 有一些裂痕的存在啦那当然很多人也认为，现在美伊的这个谅解备忘录到下一步会不会 Bibi 还是另外一个变数的存在。好，但是现在美国的军方的媒体有揭露说美国的快速反应连部队第82空降师秘密的部署以色列。好，美国的国防部稍早宣布陆军第82空降师部分的部队将部署到美军中央司令部的责任区但并未透露具体的驻地。但近期曝光的一份部署命令显示其中部分的官兵实际被派往到以色列来执行任务。那但是有人觉得这应该算是不是证实说今年初这个中东的冲突最高峰的时候，其实美军是不是差点就要对伊朗的本土要来进行攻击？是不是原本有这样的考量？好，那我们也看到以色列分析人士说，如果部队实际部署地点确为以色列，但这个战略跟意义的政治意涵不同于这个美军长期驻扎的科威特卡达或是巴林等中东基地，因此相关资讯没有被公开，也引发外界质疑五角大厦是否刻意淡化部署的敏感性。那现在以色列空袭黎巴嫩也酿成了4人死亡，伊朗的军方扬言要这个进行严厉的回应所以很多人觉得变数还是非常多。那美伊达成协议是不是有一些猫腻呢？因为美国的 CIA 局长质疑伊朗的意图不单纯，他告诉川普还有其他高层说情报严重质疑伊朗是否愿意在协议当中做出美国所要的让步。好，那卢比欧跟国防部长赫格塞斯都在内部讨论当中表达了对这个协议的担忧跟质疑。那王毅则是在16号晚间跟巴基斯坦的副总理兼外交部长通了电话，
好，王毅就说啊，对8方斡旋的努力给予最宝贵的支持。那目前的共识远非终点，而是新的起点。那伊朗呢，也并未以对称的方式来击败美国，所以就有分析说啊，它是以最小的武力封锁了赫姆兹海峡，那也利用了廉价的无人机跟飞弹，将美国的舰队拒之门外。那这次的反介入行动的成功，是对中国正在太平洋地区建构的战略的一种实战演练。然后呢，当然现在中东的战争这牵扯到整个全世界的布局。我们还是看到了这 G7 的峰会上面，有人认为是各怀鬼胎，而且暗潮汹涌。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对，其实这次峰会可能会是一事无成啊。对，那川普事实上的话，这个目前最恨的几个人都在这个峰会里面会碰头。对，他很恨那个德国的总理，因为德国总理说美国打那个美伊战争违反国际法，公然的就是批评美国的立场。那法国总统马克宏事实上在美国刚开始打仗的时候，虽然说美国的军用飞机如果是对伊朗采取行动的话，不准飞越法国的领空。对，然后呢，意大利也加入，梅兰妮也在那里，所以呢，这些另外还有就是加拿大的这个总理，跟美国现在闹得不可开交，所以这些我想平常他们不会见面的，就是这个峰会非得见面，所以川普这个脸色蛮沉重的。不过我觉得川普是复仇者联盟里面的也是这个可能算是复仇心最强的人啊，有仇必报。我觉得他有2个目的，一个目的就是告诉你们，我这场仗打完了，而且我赢了，就是美伊战争。所以14号再怎么样，到去开会前，他都要把这场战争结束。对，后来我们现在发觉这场战争，这个整个的这个和平协议啊，所谓的这个有关这个和平的这个备忘录啊，看起来没那么简单啊。对，可是川普的讲法就是我们赢了，我已经打完了。那这个姿态去就是做给这些在场的这些人，这些过去的盟友。所以呢，现在不晓得川普怎么看他们。那另外一方面，这一次这个主办国来讲的话，事实上他掌握不住美国的话，他很难有任何的成就。如果美国不背书的话，很多都很难。我想这个马克宏应该有自己的想法。他就是要借这次会议对中国大陆那么施压，在贸易上施压，因为欧盟跟中国大陆的贸易这个几年都是严重的入超，所以他希望这些国家来帮他。可是美国跟中国大陆的这个贸易关系，美国是自己搞定了，现在已经没有问题了，为什么要跟你欧洲合作？然后呢，这个谁呢？这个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想拉这些国家一起来反中，这些国家在贸易上跟中国大陆有纠纷，可是还不愿意跟中国大陆反中，尤其美国跟中国大陆关系最近已经好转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都各有自己的目标可是要达成的话都很难，所以呢，这场会议呢就看起来怎么讲呢？好像是貌合神离。我也是用这4个字来代表。有明教授怎么看？那我就用另外4个字，是这个叫做同盟漂移。其实这个过去西方一直担心会出现的这个情况，也就是欧洲、日本这些西方国家、美国的盟邦，担心说跟美国之间呢，在军事上、在经贸上可能会不同调。那尤其是川普一上来之后呢，川普采取的经贸对，尤其是欧洲、日本、韩国等采取就是高关税，到现在还是如此。那另外一方面呢，他跟中国大陆也是高关税，可是一下子就达成一个协议，因为大陆用稀土反制，所以这些西方国家也有看到，川普喜欢单干，他不是带着大家团结大家，跟以前一样做老大，西方同盟的老大，他喜欢单干，那单独的去跟中国打一个交易，做一些让步，比如说在台独问题上，比如说在稀土问题上，比如说在贸易问题上。9月份习近平还要去美国，如果去的话，他们现在是不是担心这个同盟
会在经贸议题上更加的漂移，也就是这个 G2 跟 G7 呢，就完全是不同调了。那军事呢？你不要以为军事好像是感觉上一致，我们刚刚前面讲到的环太平洋军演啊，第一岛链的这个部署啊，要大家增加军费啊，但是川普打了一场伊朗战争，他一方面上来之后不支持俄乌战争继续打，俄乌战争还撑在那边，那可是呢他又打了一场大家反对的伊朗战争，然后呢输了，签了一个失败协议。哦 ，by the way， 2天之后要签署哈，所以大家会觉得，那美国已经不再是军事霸权喽，你连伊朗都拿不下来，你怎么来保护我们第一岛链呢？虽然是在做一些军事上的部署，所以这些同盟的漂移哈，你就看到这个川普代表的是他个人的比较特殊的这种作风呢，美国优先作风，还是说其实他也某种程度反映了美国的实力？经贸、国内、军事等等之类，已经需要这些同盟。第一个输血，第二个呢，没有办法再带领你们，我没有办法再提供公共财，什么吃饭都要我买单，没有这回事了。现在大家分摊，除此分摊之外，他可能另外跟旁边那个老大另外去开一桌，所以这种同盟漂移啊，我觉得就像一开始。就讲的，川普就往这边走，然后 G7 国家就导引他回来，那就是那个画面，是，那就是 literally 这个历史的画面。美国已经要走自己的方向，西方国家希望能够在经贸上、军事上，你这个漂移走的老大，你还是我们同盟的领导人，是不是把你拉回来？那我们就不知道。如果只是他个别的行为，那还拉得回来，就像那个画面一样。如果是美国的实力下降，那可能真的拉不回来了。对，这可能就是接下来的国际现实的考量哈。好，赖教授怎么看？川普从上来以来，他就对于这个俄乌的战争，他是不以为然。是，他认为这是美国跟北约还有乌克兰他们合作搞起来的一场战争。他觉得这场战争美国人没有理由要介入、要投入这么多的钱、投入这么多的导弹到里面去。可是这个战争已经开打了，而且已经打了4年多了。解决不了，那他就认为说，那你欧洲人自己解决。可是欧洲人实在是没有能力解决，所以欧洲人一直希望由美国来接手。这个马克龙他很明白的，就是想办法要让这个川普跟泽连斯基能够1对1的会谈，就是双边会谈。川普一点兴趣都没有，所以您会看到在 G7 的期间里面。川普是百般不愿意，甚至在他自己官方的行程表中没有列出跟泽连斯基有1对1的会谈。对，后来当然那对于马克龙来讲，他唯一的办法就是把这个泽连斯基拉进他们的多边的会谈里面。所以后来画面呈现出来的是，这个泽连斯基坐在马克龙的左边，而这个川普坐在马克龙的右边。可是问题就是彼此之间的交集并不多，这代表什么？川普自始至终都不愿意介入这个俄乌战争，更不愿意给钱。那马克龙的努力其实是没有很大的一个效果。我想这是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就是我观察川普的这个外交，他更愿意双边会谈，他比较不愿意参加多边的组织，因为他认为本来就应该大小国应该要区别对待，也就是说。大国跟大国之间是平等相待，所以只有双边的交往方式才能够展现出他大国跟大国之间的对谈。所以他对于中国大陆他是尊重的、尊敬的，这是2个超级大国、超级强国彼此之间的相互尊重。所以他到中国大陆访问是百般的谦恭有礼。那他也希望习近平到美国来访问的时候，也能够让他展现出这种大国之间对待。可是他对小国，他就要居高临下了，因为本来国际的现实就是大小之间就是有区别，没有所谓的平等的。那因此，他对于这种 G7 的这种平等的方式，他不耐烦，不愿意，百般不愿意。所以您看，他对于这种参加 G7 的会议。他认为轮流做主席，那等于是我美国跟你这个6个国家的平等相待，他是不太愿意的，因为他认为你们是小国嘛，所以你们整个6个国家加起来，在名义的 GDP 上面虽然超过中国大陆22万亿多，中国大陆20万亿，但是在以
平准购买力方面，你是远远小于一个中国，连我美国都小于一个中国了。那中国大陆在平准购买力这个部分，它是全世界最强大的经济体，我们都比它小了。那你们这6个国家加起来不到一个中国，我干嘛花那么多精神跟你们玩？我当然更愿意我的精神跟时间跟中国大陆来往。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它在发展的过程里面更看重中国大陆跟俄罗斯，而不看重它的 G7 的6个小国。我把它称之为6只小侏儒。那6只小侏儒一直想要耍，可是坦白说耍不动的啦，你太小了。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之前在白宫不是有格斗赛嘛？哈，那当然也是要庆祝川普生日。结果说啊，险爆大屠杀哦，发现歹徒有恐怖计划。第一步是先操纵装载爆裂物的无人机攻击白宫附近建筑物，要造成恐慌跟疏散，就把这些人群像赶羚羊一样就是第2步逼向预先部署好的狙击小组来开枪扫射。第3步就是趁乱来强攻白宫大门。FBI 确认是有23名成员来组成一个潜在阴谋的策划网路，那现在扣留了其中的5人，那甚至还看到他们有这个枪支啊，甚至现在看到有一些讯息那他们暗杀目标的清单包含第1个头号人物就是川普了再来代号2的就是范斯，N 是纳坦雅胡，甚至马斯克也在清单里头。副总统范是说这起恐怖事件的背后一定有幕后的黑手。好，那当然目前还在调查当中，我们会持续带大家来掌握。但是呢，五角大厦官员现在说他们有150万的国防部工作人员，每天是使用军方的生成式人工智慧。那国防部的工作人员说原本写国会报告需要200个小时的人工时间，现在5个小时就能搞定。好，但是美国现在进了2个最强的 AI 模型出口所以这间公司的高层急到华府来进行解套。好，那当然美国官方是说他们担心中俄会用军事的引用。好，那卢特尼克当然有一些说法，他说因为这个中国跟俄罗斯可能会用嘛，所以我们要抢先进。但是这个禁令会不会反倒有利于中国呢？就有分析说，尤其是可能会增强阿里巴巴还有 DeepSeek 等中国人工智能巨头的实力。毕竟中国的科技公司呢，他们正顶盯的是全球市场，希望能趁机来填补美国留下的空隙，甚至是取代美国。但美国现在还有一个危机就是呢，很多人可能觉得美债不香了。WGC 他现在调查说45%的央行是希望能够加码黄金。好，那当然现在王毅他对于上合组织呢也有一些说法，他认为应该要发挥更好的作用，为世界来促进和平，发挥担当尽责。因为上合组织在25年前成立，说是掀开了当代国际关系的崭新一页。王毅说，今年是中国的15.5开局之年，中国愿意跟上合组织各成员国来共享发展机遇，来进行一些合作共赢，开创地区更好辉煌美好的未来。那王毅是希望说有一个新的模式，那结果发现有将近20国是争相加入。那目前上合组织包含中国、俄罗斯在内是10个正式的成员国。那现在说其实还有蛮多其他的国家想要加入。那上合组织的成员国人口大概占全球人口的总数1半，成员国的 GDP 总量是占全球 GDP 的1/4。好，我们还是看到一开始的这个恐怖计划。好，那当然还好没有发生啦，但是呢，细究里头真的是蛮可怕的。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对，这个是一个蛮恐怖的计划，而且有组织、有步骤，而且参与的人还蛮多的。可是看他们这种沟通的方式联系方式有些还用这些网络的通讯看起来又好像不是那么专业，还有中间的通话什么都被截获了那不过我觉得到底是他是不是专业，或者他是不是这个会成功，有这么多人就想要干这件事，可见这些人对于当权者那种愤怒或者仇恨，一定已经累积到一个很高的程度了。那这个是不是美国社会里面，因为事实上他们也不认识这些人那完全是对他们的政治主张
啊，可能他们的政策是不满的，可是会累积到非要把他杀掉，而且这么多人，对很多这些，就是说这些刺杀事件啊，你去查起来很多是孤狼，要不然就是背后有这个有一个组织力量，像甘乃迪总统杀他的人就是一个职业杀手啊，他能够在在这个行车中，在几百公尺外一枪就打到，把人打死。这个是，那他也看不出他什么动机，对，那他为什么去杀人？所以这个背后而且他在这个被移送的过程中被另外一个人也杀掉了，被另外一个人杀死了，就是在怀疑他后面有组织。那这个几十个人的后面有组织吗？好像看起来不像，对不对？可是呢，就变成就是说，这个其实我觉得我们要细思啊，真的是极恐。极恐，为什么？就是说。美国这个政治仇恨到了这个地步吗？对，这么多人起来要合作，这是冒很大风险的，这是谋杀的企图，已经犯罪了，你不必着手实行啊，你有这种谋杀企图，你已经犯了刑事罪，应该是重罪了。那这个是不是美国在川普这几年来这种作为跟他的言行举止？把美国的社会极端两极化，仇恨被一直的激化，不支持他人，不断的被他羞辱，不断的被他怎么样，政治压迫情况之下，很可能造成跟他持不同政见的人就对他越来越仇恨。可这里面很奇怪的，就是说他们这个被暗杀目标清单的前3个还讲得出道理，对不对？代号1是川普，代号2是范斯，代号3，代号 N 是。这个纳坦雅胡，第4居然出了马斯克，马斯克做了什么坏事啊？他到底怎么回事？跟川普走太近啊，之前。对啊，这个不过他是一个生意人啊，居然变成政治谋杀的一个一个对象。这个就是说，美国的社会啊，虽然传统上就很暴力啊，那这回有一点暴力过头了。而且我觉得这一连串针对川普、针对美国政治人物的这样子的这种。要用暴力谋杀来解决的这种情况，我觉得是美国历史上可能最猖獗的一次。那到底是什么？是系统性问题呢，还是环境整个生病了？还是孤狼行动？看起来孤狼行动的可能性是最低的。是，好，赖教授怎么看？FBI 这次的表现很好哈，真的是大功一件啊！我们在前几天的评论里面就判断。说当天爆发这种暗杀的可能性蛮高的啊，结果他们确实是有组织、有系统性，想要对于美国的这些政治领袖总统、副总统等造成的这个暗杀。那这个暗杀当然会把美国的政治搞乱了，让华盛顿整个大乱，全世界就会大乱。还好这个 FBI 防范于未然，先把他们破获，没有让他们得逞，他们的枪手也已经渗透到里面去了，那么都被逮捕我想这个真的是表现的是非常的好但是这个也显示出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呢？就是说办这样的一个格斗赛有没有必要？给白宫给相关的政治人物制造了更多的这个安全上的风险，那么也让这些特勤人员跟 FBI 他们在做维安的工作里面呈现出那么多的困难复杂。而且还好，他们有效能的破获。如果这次没有成功的破获，那造成更多无辜人的死亡。因为总统有防护罩而且有撤退路线，可是旁边的相关的一些人没有没有的话，如果造成更多的无辜的去现场的一些百姓大量的伤亡，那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种活动其实是少办还好，少办比较好了，因为尤其是为了自己的一个生日办成这样那美国它现在的 AI 政策里面他们陷入两难。第一个，他们害怕中国大陆去使用他们更先进、高尖端的这种运算能力更强的 AI 公司，因为我们都知道这种更强的 AI 公司，那么去把它的使用者都是专业的人士在使用。我们一般人，我们可能用的就是不用钱的、便宜的这个AI 来去帮我们处理解决日常我们所想要问的一些问题，想要知道的，想要安排的一些旅程活动等等。可是问题是越专业越高尖端的他们使用的那就是越昂贵要付费的，美国又担心被他们使用，
所以又要关闭。你一关闭的话，你又给中国大陆创造了一个填补你关闭下来的空间，那让大陆的这些 AI 就能够在国际间走得更快了。所以美国自己本身越限制，就越帮助中国大陆的 AI 在国际间的占比跟影响力了。好，游明教授怎么看？我想各位大概都知道，这几天呢，美国有一家企业上市，那就是 SpaceX，马斯克的公司，3天的交易日，使它的市值来到了2.66兆美元，3天就让它成为全世界第5大企业，超越了 Amazon。各位，接下来这个半年呢，还有2家，一个是 OpenAI，也要 IPO。预计它也要募资，大概是700-800亿美元，市值可能会超过1兆美元。还有呢，就是这个 Anthropic， 那 Anthropic 它做的这个 Cloud， 还有现在出来的 Fable 5，其实都是被业界认为用 AI 来写 AI 的所必须要的工具模型。因此呢，它如果 IPO， 预计大概也会超过将近8000到1兆美元。这3大的 IPO 哈，我觉得我们刚刚不是在谈整个同盟漂流吗？西方国家欧美担心美国要单干了，那因为美国的军力实力以及债务各种的情况，使得这个政府跟国家再加上领导人的这种变动，出现不确定性。但是各位，现在美国的民间呢，用商业在这个 AI， 在太空经济，在就是低轨卫星，你看他用商业的方式要维持美国的霸权。而美国国防部跟他之间关系当然密切了。Anthropic 到后来发展出来这个 Fable 5， 6月9号推出，6月12号就被国防部3天就发现到你太厉害了，不能够被中国跟俄国人掌握，所以呢就不准外国人使用。但这产生什么问题？那基本上是帮中国 AI 助攻。什么意思？顶级的 AI 没有办法向全球开放，那你很多一些民间企业，包含美国企业，就会选择比较便宜而且是开源的中国大陆的模型。那另外呢，你建构了一个美国生态跟非美生态，不，这也符合川普的想法了。我就是回到我的本土，回到我的美国优先，回到我的西方我已经不再做世界霸主、世界警察。那但是呢，这个世界就可能必须出现 G2 的这个体制，也就是中美之间的这个体制。我觉得越来越呈现这样子一种地缘政治经济。可是在华尔街的那些的投资，它的渗透力、它的影响我觉得会非常大。因为对于全球的这种吸金的效应，那当然会产生就是这种很立即的效应。可是另外一方面你走民间，你就必须考虑到利润呢。你考虑到经营呢，你就考虑到这个合规的问题以及如果你跟政府有合作，那另外一个阵营的政府也还是会排斥你啊。